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 TGX 空间，欢迎各位回到咱们的救世主之路系列。今天要登场的二奇是谁呢？没错，就是咱们的假面骑士 Spectre。魂奇呢是07中的二奇，变身者为咱们的成哥。成哥和小尊一样，都是使用 Ghost 的驱动器进行变身。成哥呢曾经为了复活妹妹花音而成为 Spectre， 收集着幽灵眼魂，并与这个鬼仔为敌。到了这个剧情后期呢，与鬼仔和解，并加入了主角团。看回表盘本体，表盘本体呢采用的是这种黑色加蓝色的这么一个配色组合，再搭配上咱们 Spectre 这张帅脸呢，就是给人一种深邃幽暗的感觉。这样呢也很符合这个 Spectre 的名字，因为呢这 Spectre 一词在英文中的意思就是表示亡灵嘛。好，接下来听一下单体音效。变身音效也是很好听的。好，接下来联动一下时空驱动器，长按进入驱动器模式。OK， 本期的测评视频呢到这里就结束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的鼓励和支持。这里是 TGX 空间，下期视频我们不见不散，拜拜。